英国名著《动物庄园》以拟人化的动物来讽刺独裁政府。台湾也有艺术家用猫和狗反映社会问题。画家苏旺生最近在台北美术馆举办40年画展，他的作品也将动物比喻为人。在台湾常见的乡下，他画了很多小狗用嘴咬彼此，来讽刺台湾选举的乱象。近年来，他的作品不断出现工厂断树、还有气球等等元素。苏旺生长期关心环保议题，他也很希望用艺术为自然发声。倒立跳火圈，一身绝技的小狗们层层叠叠攀爬在烟囱、摩天轮上。这是画家苏旺生笔下的寓言世界。原先这个地方是很漂亮的梯田，有一些小的村落，有小河。80年代，苏旺生进驻淡水小镇创作。他怀念没有捷运的淡水，丰富的自然和人文风景，却因为经济发展成了历史。就因为淡海新市镇的开发，然后把这一些树林啊、这些梯田啊，都铲平了，然后把河流填了，水塘也填了，把这一些原来的住户都迁走了。苏旺生的作品总是以鸟瞰的视角来关心土地，把人转化成各种动物。最常出现的是街头巷尾的流浪狗。那个时候，不想很直白的来表达这种人的社会啊，所以就会影射，用影射的，然后用动物，那一直发展到最后，那个就变成我一个很重要的元素。解严后的自由社会让苏旺生创作灵感迸发，画作主题聚焦台湾政坛乱象，讽刺选举舞台有如综艺秀场，谈话节目变成政客的工具。对我来讲，那个是对台湾不止没有帮助，而且是有伤害的，所以我会在中间制造一座的那个坟场，对。他让很多小狗咬着彼此环绕前进，调侃民众情绪被煽动的景象。因为当时的民众不管对于宗教、对政治，有时候我觉得是会被影响，会被牵着走，就是没有失去自己的判断力。住伫这个宅院很舒服，吼，有真侪我所爱。树啊啦，吼，自然的景观，啊个，真方便，哎，佮无想要出去外口，佮一直伫遮生活呢，所以阵讲我是伫遮咧练习自闭。1999年，苏旺生迁居高雄明德新村，被大树环绕的朴实眷村，因为位于城市边缘，同样面临开发改建。他让动物抓着气球飞行，悠游在布满断树、烟囱的幻象中。他们的处理手法就是没有保留原状的开发，就是把原来整个聚落的格局啊，或是生活形态，整个都铲除了，然后就盖他们。也是台湾最常见的那种国宅模式。气球在画作中表现出虚幻的美感，它也取其谐音，表现对环境政策的气球。这个其实对我们是有很直接的影响，这个环境的变迁啊、破坏，对，所以会有很多的这一些对植物破坏，可以说是残害的这个画面。观看苏旺生40年创作轨迹，投射出他对土地长期深层的关照。